走了啦，下大雨。对啊，哎，其实我们穿插了很多我们没有排在歌单里面的歌了，包括对，真的很多，就很谢谢大家来听我们的演唱，还有刚刚那个洗。哈密瓜，西哈密瓜，哈密瓜乐团的演出这样子，也谢谢大家，就是很今天很配合，没错，被我们强迫做一些就是很奇怪的事情，严重的，很严重性的动作。其实你们刚刚有发现，其实我们两个也很不协调，超奇怪的，到那个，所以我们就只好乱摆了。好，那我们再一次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下次有机会再相见。然后祝你们周末愉快，那你们的贵重物品记得带走，然后男朋友跟女朋友都不要牵错啊，小孩子也不要抱错，喝酒不开车，这里很严重，开车不喝酒，我们不要为难警察哦。那走路可以边走边喝边吐，那随便你。好，那东西记得带走，我们。明天礼拜一公休，礼拜二也公休。那我们礼拜三有创作俱佳的节目，就是如果你想发表你的创作，或是你有想发表你的声音，我们都是采取报名的方式，每一个礼拜三都是这样子，只要来报名就可以上台唱歌。好，我们是以光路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好，谢谢他们。那我们前面有一个小小的赞美箱，我们欢迎大家不计任何形式赞美，你可以写卡片，就是如果你很喜欢他们的表演的话，记得送一句鼓励给他们，或是你有一些小小的零钱想要鼓励我们今天的表演者也可以。那离开的时候记得带贵重物品，刚刚我们的喜乐部已经说了哦，不要忘记我们每个礼拜三到礼拜天雨花村都有表演。谢谢各位，晚安。